同学们，你们好，欢迎来到张英老师的数学课堂。这一节课我们要来学习什么呢？一起来看一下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学习的是有余数的除法。除法来说，除法对我们来说并不陌生，对吧？对。那我们以前学过表内除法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学习的时候学什么呀？带有余数的除法。那么主要学习哪些内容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本讲的主要知识点都有哪些。第一个，我们要来学习除法竖式的认识和计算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列竖式计算我们的除法。第二个知识点呢，我们要来学习了有余数的除法的意义。那么什么是余数呢？我们今天呢，一会儿就会学到啦。那么第三个，我们要来学习的是口算和笔算有余数的除法。那么这些呀，就是我们今天要学习的所有的知识点。那好，现在就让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课堂吧。我们先来看一看例一，有28个苹果，平均分给7个小朋友，每个小朋友能得到多少个苹果呢？这道题呢，需要我们列竖式来把它计算一下。那好了，我们先来看一看啊，问的是每个小朋友能分到多少个苹果，对不对？对，要想知道每个小朋友能分到多少个苹果，我首先得知道什么呀？一共有多少个苹哎，非常棒，我得知道一共有多少个苹果，对不对？果？我还需要知道什么？对，有几个小朋友？哎，很好，有几个小朋友，对吧？对，而且在这道题里边，他跟我们说的一定要怎么分才可以？平均分。哎，很好，平均分，我就要问你了，平均分我是分的一个多一个少还是一样多？一样哎，多，平均分就是一样多，对吧？对，那我们一提到平均分，就跟我们什么法有关？除法，哎，非常好，我们平均分就跟我们的除法有关，对吧？对，那除法就是平均分才可以。那好了，这道题我就要问你了，一共有多少个苹果？告诉我们了吗？告诉了，有多少个？28个，哎，28个，平均分给几个小朋友？7个，哎，好，那我就要问你，每个小朋友分几个？怎么做呢？28除以7。哎，好，28除以7等于多少呢？那我们发现了，这个是跟我们什么有关啦？表内除法能直接口算出来了，对吧？对。那么在这儿呢，我刚刚说过了，我们不需要用口算，现在需要我们列竖式来算一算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列竖式计算一下。那我列竖式的时候，需要问同学们了。这个式子是什么式？除法算是横横式。式，对吧？哎，除法的横式。那么竖式呢，就是要把它竖过来。那么在这样，我要先写我们的被除数，28是不是在除法里边它叫做被除数啊？是那我啊。先写28，它要除以7，对不对？对。再写一个除号。那我们的除号呢，像一个厂子一样，就是在我们的被除数上面盖一个小厂房。我把7写在哪儿呢？厂子的外边，写在这里。好了，28除以7，那我们这个呢，列竖式列完了，接下来需要我们计算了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们除法呢，跟我们乘法呀和加法不一样，我们要从被除数的最高位开始算起。那么被除数最高位是谁呀？20位上的二，对吗？对。那我就用每一位呢去分别除以七。我问你，二里边有几个七呀？一个没都有。没有，对不对？我发对。现10位上不行啊，那我怎么办呢？我就可以看前两位，把他们两个合在一起。那么二里边没有七了，我就可以看前两位，就是28，对吧？对，28里边有几个七？一个，二十八里边有几个七？哎，四个四七，个，对吧？啊，四个七，那么四七多少？28。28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商啊，就是上七四，因为28里边有四个七，所以商是四。四七二十八，我就把它们两个乘积啊，写在这个被除数的下面。最后我们发现了，来进行比较一下，28和28里面有多出来的吗？没有，它们正好相等，也就是说上面被除数仅它还剩几？零，对吧？一个都没有，我们就写零就可以了。那么这道题呢，就我们算完了，一共平均每个人分到几个苹果？4个，四个苹果，对吧？对，那我们说这道题呢，最关键的就需要我们干嘛呀？列竖哎，式，对，我们学习列竖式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列竖式的时候，要先写我们的被被除除数，数，再写一个除号，最后写我们的
除数，然后我一定要记住，要先从被除数的哪一个位开始除起呀？最高位。最高位，如果第一个位，第一个数也就是最高位上的数除不了怎么办？再看前两位，对不对？对。哎，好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完整的解题过程。哎，这道题呢，我们就做完了。这道题做完了以后，我们现在来做一道练习题啊。我会数式计算，那么同学们，接下来呢，我们一起来练一下这个数式。十八除以三的话，我应该写谁呀？十八。十八，再写谁？除号。除号，最后写谁？除数三。哎，那么除号长得像什么呀？厂。像一个厂字，对不对？盖一个小厂房，然后三。除数写在外边，然后我要先用谁去除？先用被除数的最高位去除，对吧？对。先用一去除以三，一里边有三吗？没有。我再看前两位，那么十八里边有几个三？六个。哎，所以我上是六三六十八，我写在下面，然后用被除数再减去他们两个的乘积，对吧？十八减十八等于几？零。说明我们正好除尽了，对吗？对。没有剩下，我们就写零，所以这是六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们接下来来看这个，你来说，我来写，先写谁？三十五。哦，三十五，然后呢？除号。除以七。七，接下来呢？我们先看三，先用谁去除啊？三除以七行吗？不行，我再看谁？三十五，对吧？三十五除以七等于多少？五。哎，五七三十五。那我三，这个是谁的乘积呀？五乘以七的乘积，对吧？对。五七三十五，正好用被除数减去他们两个乘积，我们发现，咦，正好没有剩一，那我们就写。零，这就是三十，哎，这就是五，对吧？对。哎，你看我都马虎了，这就直接写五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啊，四十二除以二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们发现四十二除以二的话，我应该先算谁呀？四。哎，很好，要先用被除数的最高位去除，对吧？对。先用四去除以二。四里边有几个二？两个。哎，两个二，所以商的十位上我上几？二。很好，因为商的十位可以除以二，对不对？对。除以二呢？四里边有两个二，所以商十位上就上二，二二得四。四那我四呢？它两个乘积呢，我就落在十位上。然后我十位除以除完了，我再看哪个位？个位。个位上还剩下二，对吧？对。二再除以二。二除以二等于几？一。二里边有一个二，对不对？对。一二得二，然后我们除完后再相减一下，第几啊？零。哎，这一个都没有了，所以就上零，所以结果就是多少？二十。二十一。那么这道题呢，我们就做完了。那么同学们，我们列数除法列数式，你会了吗？我一定要从哪个位开始算起？最高位。哎，很好，我要从被除数的最高位算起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例二。